大家午安，我是小蔡。你看看，这是我们公司的冷气循环清洗机，哦，是全功能型的。哦，这一台的话是没有记错，应该是尧泉的 FR888，是它里面最高规的哦。目前试做的是这一台Swift，哦，它现在先从管路的清洗，哦，回收啦，清洗，然后等一下再把冷冻油做排出，好，然后再来还有那个添加新的冷冻油、新的冷媒，哦，那因为这台车的状况是它这个冷盘已经塞到了，哦，所以它现在进场做清洗。那目前来讲的话，公司是在琼林店、旗舰店跟园区店各有一台冷气循环机，但依照建制时间不同的话，它有新旧之分。这一台是比较早期的，是我公司第一台投资的设备。那各位可以看到这边哦，像这个就是我们已经酸化的冷冻油，哦，这个是已经排出来的。哦，这机器坦白说，是非常的好用。那以前没有这种机器的时候，要提醒客户要进场做冷气保养也没有这样的一个提醒或规范啦。哦，那所以以前冷气有问题都是等到它挂掉了之后，比如说不会冷啦，压缩机挂啦，冷排塞住啦，管路已经脏啦，那才来去做一个整个系统的更换。那随着科技的进步，这5年8年来，这种机器清洗机开始出现了，全功能式的。各位可以看到里面其实这一个透明的就是冷媒啊，134的冷媒。那它现在在做清洗，这是毛细孔，有点脏了。那这边可以看得到说一个干净的程度。如果是非常脏的话，它会呈现一些有颜色啦，比如说它有加荧光剂是绿色，那再来的话，有可能是说它里面已经有一些管路已经塞住了，然后压缩机已经有一些金属已经做了磨损了，它会从这边跑出来，会在这地方会显现出来，很黑啊，很脏啊，绿色、黄色，那些都是老化的一个冷媒啦、冷冻液体，甚至会伴随着金属屑、金属渣。这种清洗机是非常厉害，有时候我们可能洗不过，早期的时候是拆管子做药剂式的一个清洗，那以前洗的话就一瓶药剂就把它洗完，但洗完的时候有没有效果，这个要发动才知道。但现在透过这种全功能的机器的话，就是有时候洗一次洗不过，塞住了，一般都塞住了，久未保养，洗第2次，洗第3次，洗到通透来。它冷气又恢复到大概起码也有原本的7、8成的一个效率。OK， 这边跟各位做介绍，我们就不打扰它。